这是玉歌，不是？可巧了，我这刚要入府就见着你了。你不是？你不认识我了？也是，我这出嫁的时候呀，你才这么一丁点高，不认识也是有的。 我是你三姐姐呀，三姐姐，嗯，你回来了。是呀，我们从常州搬回这京城了，往后我回娘家也方便些。我这一走这么些年，几乎和家人断了联系，可我这心里天天都想着你们。我这回来，定要和家里人好好聚聚。哎，这是玉哥的媳妇儿，不是？ 真好看，三姐姐好，好，好。这你们俩成亲的时候，我也没能回来，欠着你们份大礼。要不是我那三个钱庄忙得脱不开身，我无论如何都要回来吃你们喜酒的。三姐客气了，人就是各有各的忙处，三姐的心意我们哪能不知道？今儿回来一家子团聚，也算补了上回缺憾了。玉哥，瞧瞧你这好媳妇儿。 我早就听说了，百样齐全的。我今儿这一见呀，果真名不虚传。三姐过奖了，一路上想必辛苦，快进去歇歇吧。这哪里累得着我呀？一路上都有这丫鬟伺候着，车上呢还有西域进贡的软垫，尤其是那车夫，原来还给皇后娘娘嫁过嘛，一路上稳当的很，一点都不觉着累。姐姐真是好福气。 这有什么的，寻常用度罢了。我这都习惯了。走走走，赶紧快进去。